如果你觉得孩子无聊，你就是给他动动他，你一直给他高关注、高刺激、高娱乐，他就会慢慢的需要越多越多的关注跟刺激，来让他觉得需求是满足的，他慢慢就会变成高需求的宝宝，或是需要高娱乐、高刺激的小孩。In your eyes.Hello, Happy Friday! 今天我想跟大家来聊一个话题，你会害怕孩子无聊吗？我会想讲这个话题呢，是我发现这是一个，怎么讲，我们平常并不会去探讨的一些话题，可是却实实在在的发生在我们的每一天。无聊这件事情呢，其实就是一种你对事物失去兴趣跟觉得疲倦，然后你提不起兴致，因此你就会感到无聊。我们越长越大之后呢，我们身处的环境就越多高刺激的娱乐，所以当我们要觉得有趣的事情的时候，我们的标准就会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。但是呢，婴儿他是一个非常 pure 的存在，如果你给他适当的环境让他去发展的话，他应该是不会感到无聊的哦，而且他的脑袋里面他是不会有这种无聊的概念。那为什么我们说新生儿不会有无聊的概念呢？是因为他们在不管是身体的发育、大脑的发育，他们也在探索这个世界。每天对他们来说，每一件事情，他们看到的落叶，他们看到下雨，都是非常新鲜的事情。因此，婴儿的无聊是投射在大人的身上。怎么说呢？因为大人觉得无聊，所以我觉得我的孩子觉得无聊。那这个说法是在我朋友的身上听到的。他说：“啊，我的孩子在家里很无聊。”我从来都没有想过就是 Mira 在家里会无聊这件事情，然后刚好我在看 RE 这本书上的时候，他有在解释这件事情，所以我觉得可以来跟大家分享。如果你觉得孩子无聊，你就是给他动动他，然后你给他很多很多的刺激的话，他慢慢就会变成高需求的宝宝，或是需要高娱乐、高刺激的小孩，你就会要花更多的时间跟精力去娱乐他了。那这个高需求宝宝，我相信这个时代应该非常多人都提过这个词。当然有些宝宝的个性可能是这样子，但是我要说的是，高需求宝宝是可以养出来的哟。如果你一直给他高关注、高刺激、高娱乐，他就会慢慢的需要越多越多的关注跟刺激，来让他觉得需求是满足的。所以对于刚出生的小孩来说，像 Mira 也是刚出生啦，1岁半，看太阳啊，像他啊，我们现在在布置 Christmas， 他看到门口的熊啊，他看到我们布置的麋鹿啊，他就是非常开心，一直指着门口说 Bear Bear， 然后一直指着门口说鹿鹿，然后他就非常好奇的想要出去外面看。今天上就有带他出去外面走一走啊，然后骑骑车啊，然后就看看天空啊，看看落叶啊，然后在扫扫落叶的过程中，他也怎么讲， She wants to help。然后他虽然还不能非常灵活的去做这件事情，可是就是他只要一出去，然后他就会马上去拿扫把，然后开始在地上扫这样子。我觉得在日常生活中培养宝宝平常他的能力可以做的事情，不多不少，刚刚好，他可以从中得到乐趣，这是最简单最简单的一个方法了。今天有看我吸地板，不是吸地毯啊，讲错了。
很努力耶。然后 R1 这本书上有写到一句话，就是在生命最初的几个月，新生儿需要的是一个可以预期的环境，他们不需要什么娱乐，他们也要学会习惯以适应家庭的生活。面对这个繁忙的世界，新生儿需要的是平静安详的时间，慢慢调试才能够融入。我依稀都还记得 Mira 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们也觉得说他会不会无聊，因为新生儿能做的事情真的不多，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资讯对于新生儿的父母来说是非常的有帮助的。那我非常重要的一点是，如果你灌输无聊的概念给小孩的话，他慢慢就会觉得无聊了。那在家里有新生儿之后呢，就等于说你的生活其实发生了很大的改变。那我自己的工作就是我有把它缩小规模，然后花更多时间在整个家庭跟小孩上面这样子。这个社会呢会让我们有个感觉，就是我们必须要一直加快脚步，然后去追寻，缓慢下来的话好像就是跑不上跟不上别人，然后会觉得很焦虑。但是我们应该要把这个焦虑放下，一旦你选择了生育小孩这件事情呢，你的这个焦虑就一定要放下了。那在生产之后呢，无论是爸爸或妈妈其实都需要时间恢复的，不管是体力上或者是心理上，都要时间来慢慢恢复之前的稳定的生活。很日常的生活中呢，就是为孩子准备一些规律的生活作息，固定时间吃饭，固定时间睡觉。他离开子宫之后呢，他进入到这个世界，他要适应跟爸爸妈妈在一起的家庭生活，在父母然后孩子亲子之间发展出一种新的生活模式。耶耶耶！可能我们会觉得宝宝会无聊的话，我们就会安排了很多活动或者什么。但是其实我跟 Sean， 我曾经跟他讲了一点，就是现在做的所有的事情，其实都是满足于父母的需求。我觉得有这个孩子，我想要花时间去跟他做些什么，我想要带他去哪里，这些回忆是属于父母的，而并不属于孩子的，因为他现在还太小了，他长大可能都还不记得。但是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也要满足一些些就是父母的需求，像是我会跟Sean说我要带他去玩雪，但是他其实现在根本就不会玩，然后他还太小。我觉得另外必须要调整心态的是，父母花更多时间在家里的时候，你可能会觉得没有工作上这么的忙碌，或者是你会觉得你人生就是是不是就停在这里了。但是如果一旦你决定要生儿育女的话，这就是一个心理准备的一个过程。孩子是有一天会长大的，当他独立的时候呢，你就会有更多的时间给你自己了。在孩子现在的需求呢，其实他应该就是你给他一个安静祥和然后非高刺激的一个环境，让他可以自己去探索世界。那他该去学校就去学校，然后回家的时候呢，父母就好好的陪伴他。我相信这是他现在所需要的。你是 reindeer 是吧？刚刚是 reindeer 吗？Reindeer？ 对宝宝少做一点，让他好好的去探索这个世界，用他的方式哦，用他的方式去探索世界，而不是父母想要的方式让他去探索世界。Siri。Siri。是 Siri 啊 ？Siri。Siri。你看，你看那边。
Siri, turn on entryway outlet. No.高刺激娱乐的话一定会讲到看电视这件事情了，那其实我是站在蛮反对于给孩子看电视这件事情的，但是我觉得一定要抓到个 balance， 这个 balance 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完全禁止不让他看的话，他只要像我们周末去朋友家，他们会开电视，或者是说他在学校，他们如果有 iPad， 如果有就是看教育性的节目的话，他就会以一种报复性的方式去做这件事情。所以我把他看电视这种事情呢，就是可能在 weekend， 那现在他就是最喜欢 Baby Shark， 那我们可能限制在十分钟以内，他可能最多他就要完成了这样子。在 R1 这本书上面呢，有分享一些东西，我觉得可以跟大家说一下。第一呢，它的意思是不要在游戏区放置电视，大人尽量也不要在他面前看电视，就是你可以在其他他去 daycare 或者是他在睡午觉的时候你在看电视。电视它是一种视觉媒体嘛，它是不需要思考力的，看电视会让人觉得非常想要再继续看。那如果对电视上瘾的孩子呢，也会比较容易觉得无聊。如果你没有把控好的话，有一些暴力镜头或者一些电视广告中的讯息，或者一些他们说话方式，他们其实学习能力很好，就会全部都学起来了。所以最重要的是呢，孩子现在应该要是主动式的状态，主动的去思考，主动的去探索，主动的去玩，主动的去做任何的事情，而不是一个娱乐的被动旁观者。给妈妈穿吗？那他有讲到一个电视还可能是一个不健康的讨价还价的工具，例如一句话，我跟Sean讲了一个早上，这句话就是如果你吃完饭等一下就可以看电视。那他这边有写到，这个工具用的越多，孩子就会越想要。那如果就是家中有比较大的小孩的话，你就要更清楚的去设定看电视的时间。我再跳回去，我跟上讲了一个早上的这个话题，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我非常的，我就整个就是有种被电击到的一个感觉，我就马上跟 Mira 说 No， 我们不可以。他吃饭这件事情呢，他应该是为了自己而负责，他要以自己的成长为负责任，而不是以父母的期望为负责任。所以他吃完饭这件事情跟看电视应该是完全分开的两件事情。然后我会跟他讲非常多次，他必须为他自己负责，他的人生，他的成长，他所有所做的事情，像他走路跌倒，如果我跟他讲了很多次，然后他还是去做同样的方式让自己受伤，他必须要学会为自己负责。我就为这个影片来做个结论，那我准备了六条。第一条是规律的生活作息，那规律的生活作息这个东西呢，你可以到其他的影片去看。那第二个是设置一个 playing room， 如果你的状况允许的话，可以给他一个户外游戏的空间。那三，放手让孩子用他的方式去探索世界。所以父母就是不要用强硬的方式，如果他现在不想看书，你也不用硬塞书给他，如果他现在不想搭积木，你也不用就是硬搭积木给他，就是让他用他的节奏去做事情。然后再来是培养生活方式跟习惯，那这些有很多，你可以去看我用餐的影片啊，或者是他的日常生活习惯的影片，这些我都有提到。你刚刚送货？
你不要要这种话。米拉反了。我不要去送。哇，洗手手。还好哎、欸。你说，你再说一次。妈妈睡外面哦，好吗？好哦，外面很冷呢，没有被被。那爸爸睡，爸爸睡这里可不好？嗯，好。你笑什么？那在培养这些日常生活习惯的时候，其实你就会花了非常多时间，因为其实他做的话就会比较慢一点，然后你要非常尽心的去跟他讲很多次很多次，然后让他去习惯。当然你要放慢脚步去看他喜欢去做什么事情，像是上他会去外面扫落叶的时候， Mira 会一起去扫落叶。还放那里啊？啊，谢谢。会喜欢去看洗衣机，我就会请他把他自己衣服放到洗衣机里面。就是这种非常小的事情，如果让他去做，并且变成习惯，也是对他未来的成长发育是非常好的。然后再来就是高品质陪伴。那高品质陪伴其实非常多东西要讲的，所以我应该会再录一个影片，去讲有关高品质陪伴。你是 reindeer 是不是？刚刚是 reindeer 吗？ reindeer？ 那再来是不要把自我感觉投射在孩子的身上，你要用心的去观察孩子的需求，并且去了解他的个性，不给他贴标签，不让自己的感觉投射在孩子的身上，好好的观察他的需要，并且跟他沟通，学习更多他想去探索的东西，让他对这个世界充满好奇。那我相信这些事情就非常多可以忙的喽。那这影片就这样结束啦。如果你有什么想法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。然后有什么主题想要听的话，不管是育儿啊，或者是彩妆保养啊，穿搭，或者是一些旅游啊，或者在加拿大的一些事情，都可以让我知道，然后让我了解你们想看什么主题。好，那就 see you next time， 拜拜。Never said